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宝马全系都非常爱出现的一个问题，就是当咱们车辆正常行驶踩刹车的时候，大家可以听一下，就这个声音。前面呢，在急踩刹车的时候，会有一个这种咯吱咯吱的声音，同时呢，车辆没有缓冲。那么一会儿呢，咱们看一下到底什么问题？宝马全系都爱有这个问题。大家看一下原因呢就是这个胶套里面已经活了，断裂了，没有缓冲的作用了。看一下换完以后的这个新胶套没有任何的亮，这才是正常的状态。兄弟们咱们已经安装完了，然后现在呢，咱们去试一下效果，看看这声音消没消失。现在咱们再听一下这个声音呢已经完全的消失了，而且呢，踩刹车的时候也没有那么强烈的顿挫感了。大家可以听一下声音呢消失了。为什么说这个问题是宝马全系非常爱出现的一个问题呢？因为刚才咱们更换的这两个胶套呢，它主要负责咱们车辆的纵向缓冲。那么尤其宝马的大型车子，像7系了、X5、X6了，本身的车子自重是比较大的，长时间纵向缓冲以后，里面这个胶套呢，它就会老化开裂，这个时候呢就没有缓冲的效果了，造成里面干磨，金属之间磨损的话呢，就会有这个声音。同时呢，缓冲的效果不好，咱们在踩刹车的时候呢，顿挫感非常的强。如果大家的车子有这种情况的话呢，可以去及时检查一下这个胶套，可以单独进行更换的。